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放平。还很平啊，很平，不是一边高低。大家是不是放多了衣服？太多是非对错已太多，来到没配受的场合，问候他的冲动，他的曲目不就放了2床被子，应该也不重。你有100万可有看看桶有没有问题？看看桶，轴承应该没问题，轴承也没问题啊。咱们拆开顶盖看一下。哎，水泥块也没烂掉啊，什么情况哦？也晃不到哪里去啊，晃不到哪里去啊，怎么会这么小呢？我搞不懂了。求助各位大师傅，怎么办啊？这个哪里的问题啊？